你好，服务员。有需要帮助的吗？有，都提供啥服务啊？啥服务？你这个节目怎么的？是自由谈话还是什么？闲聊呗。这个节目有那什么的规则的，有环节吗？有环节的，有框框。这手里有一些卡，有框框呗。咋抽签啊？对，就是你们俩就是轮着抽，轮着抽，抽谁啊？抽啊，轮着抽着。不是怎么，这是怎么，这都这么不好搞吗？现在，然后抽到啥就回答啥，这个规则也非常简单。不是，你得先让我看看都是什么呀 ？Number seven。如果不做现在这行，你在哪行领域会更能展示自己的天分？种地呗。种地天分也行。农民企业家。农民企业家。我就是行行行。干啥都行。别让我干，对。行，来一个，来。别抽这黑的。黑的你的。我不知道我这黑的是啥。我黑的也可以抽，我看错了。去欣赏另一半的地方。或者最希望另一半是什么样，那就或者最希望另一半是什么，最希望另一半就不能你呗，别是你这样的，行不？那你这有点过了吧？那你说你不希望你这样，我就说不是你，别都是我，别都是你啊，不就暴露了吗？不多好吗？就别是你这样就行了。我的另一半。你不是这答案，你没有。我想问一下，我抽的我好奇。不，你先说说你的另一半吧。我另一半就是你这样。那我另一半不想你这样，你怎么能像我这样呢？那咱俩这不就死乞白赖的呗？我那就不行。强拧瓜不甜。配不上。匹配不上，对。不是一个段位。不是一个段位，咱俩。说正经的，有什么？你这北大高材生，630多分，你找我这样的？我另一半。真的就是吴彦祖那样的。不，我的另一半吴亦凡，吴亦凡，吴亦凡，你们说理想就是一个，他挺可以，挺大。东北人，吴亦凡，必须东北的。最理想的就是东北。川哥，你说一说嘛，你的那个。人家有另一半了，还说啥呀？最满意。欣赏呗。对。欣赏在哪儿嘛？我觉得善解人意吧，然后就是比较能理解人。他就是不管你遇到什么样的情况，你的工作遇到什么样，他都能理解。比如说我最能理解他就是在认真老实，对对对对对，对他让我认真我就认真说呗，对这个在他这个生宝宝的时候我不在，我们在美国去打这个比赛，因为这个美国的那个夏季联赛 NBA 夏季联赛确实是这个我非常向往的一个比赛，想去的比赛，然后之前也有机会，然后我没有赶上，然后这次我也可能这次国家队给我们的机会可能是我最后一次机会，然后所以我们上沟通，然后他满足了我的要求，然后去实现了我的愿望，所以在他生宝的时候我没有在，非常遗憾，所以他非常坚强，能够挺过来，所以这是就是他能够支持我工作理解我的这个最好的一方面。我也想结婚，太好了，我太想结婚。然后也是生宝宝，旁边没有人呗。又开始，真就是这个环节啊，一直抽啊。这我文化水平有限，我理解不了。如果对方灵魂互换，自己最想做的事儿，咱俩灵魂互换不还是打球了吗？换啥呀？那你跟我灵魂互换？我那我别换了。这怎么这么嫌弃？学习不行，就是那头脑那个。高材生头脑跟咱不一样，世界不一样。你给我换了，我的灵魂就是那不疯了吗？哎，你们想一想啊，如果李雪琴打球是什么样一个概念？你说你学习好上北大，我觉得 OK 啊，对吧？正常啊，小伙上那个上学，那你打球，你说打组织后卫什么感觉？老不协调了。出来一个乌云，然后不是乌云，那个云朵，然后写上李雪琴打后卫。哎，我们问你一个问题。你问我。如果是在你择偶这方面啊，这么关心我有这样的，对对对，你刚才说你都想结婚了吗？不想。你九几年的？我比他大一个月多一点。啊，你我多大你都知道？95年，过年25了。你的虚岁26。虚岁26，你父母着急不？急也没用呢，那整不出去啊。你得提上日程啊！我昨天已经，我昨天已经催促这个吴冠希跟张昌龄赶紧要宝宝了。你这赶紧找对象结婚吧！你喜欢什么样的？我喜欢
个高的，眼睛小的，嘴唇厚的。我可没有啥，我啥都行。那不行，你得有一个自己的标准吧。比如说，我想，你要我找女朋友的时候，我就说我得找1.7米以上的，对吧？嗯。比如说我想找北京的，对吧？你就还有标准都细到这种程度了？标准吗？标准？你标准呢？你问你呢？我对外表没有什么标准，但我希望是一个北方人。东北的应该说了，最好是东北的，就有意思嘛，大家能聊到一起去。是你找一南方的，南方你也聊不到一块儿啊。他说写琴呢，这每天这写琴呢，然后你说干啥？他们都可怕东北小姑娘了。我感觉我虽然我已经不算小姑娘了，但是我刚想说，我先自己接上，接着你这。我说完这句话，我就感觉不对，就是北方的，北方的身高呢？那。比我高就行，我1.67米。你一米是怪不矮？怪啊，怪了。行，到时候给学不行了。哦，还有意思，个儿得高，比我高就行。你聊那个长相，穿白西服啥行吗？白西服行，倒是行，但是整不过他呀，那过日不挨欺负吗？那是，哎，那我真的认真的给我学吗学吗？我现在可急了。行，我北京队给你找找。可以。自己身边最自恋的人是谁？你怎么发现的？这还用我说吗？这个问题可以直接就过了，直接过了，你们都知道了。这白西服。有什么？除了白西服这个一个特征之外，还有别的吗？吴冠希吗？就他俩评选这个最什么星？怎么自恋？星光什么造型什么什么？一般都通过啥呢？也不算自恋，人就是比较注重自己这个形象、气质。你呢？你不注重吗？我你看我这身是昨天那个大伙给你拼大沙缸子，你看见没？看见了，非常应景，确实很像，非常帅，那也是我向往的。挺像纪委，如果我不打球的话，我真愿意当个村干部啥的。那谁不想当个村干部？你说是村干部，村干部。拿了啥干啊？开会。真像。你们平时不？主要是这个气质这一块，纪委真像。主要是那个。昨天大沙缸子没看。真像，特别的。那你穿西服，你披啥都像啊。你那西服谁给你整的？自己的。啊，你自己安排的？自己的就是自己的。完了，怎么没搭个领带啥的？没，搭领带干啥？搭领带不那啥中介吗？那不是。那你看人家别人不都整个领带吗？那领结。啊，对，领结。比较帅，领带没有。这啥？最想学会篮球界（括弧网红界）谁的技能？其实我是喜欢弹钢琴。弹钢琴。对，但是我不会。就是想，就是向往弹钢琴，架子鼓，我已经寄托我女儿身上了。那个女儿打架子鼓，咣咣的，架子鼓来了。你女儿刚才吃饭时候来一段了，真的。是吧？不，就给她一个盘子，当当当一顿敲。那行，哇，划掉点，太多了。这个东北体育东北等级测试，一人说一个东北成语。你说肯定没问题，我学一个，你们俩教我一个吧。无鸡六兽。我啥？无鸡六兽。无鸡六兽。无鸡六兽是啥意思？无鸡六兽就是、啊、你老妹儿啥意思？太难了这个。我感觉把这个意思说出来比说这个更难了。第六算卦。第六算卦，这我知道啥意思。我已经转星星了。第六算卦，来。下一个。职业生涯中最尴尬的一件，我先说，我职业生涯中最尴尬的一件。你啥职业啊？网红职业。我职业生涯中最尴尬的事就是昨天晚上我去采访那个郭艾伦嘛，然后不是，我一直没有把话筒给他，就是话筒、啊、那没有，都听见说啥了，在手里。那你不算，那不算尴尬。对，我一直都。那昨天我轮哥这个嗓门挺大是吧？尴尬。我最尴尬的一件事，就是在一场比赛当中。比赛服没有带，比赛服没有带，哼，主场客场客场。那完了，我刚想说，我那有一个主场的，尴尬不这件事？没有，完了呢？啊，完了呢？那咋整了？完了就不能告诉你，反正就是那个、哎、你们都得自己带这个，没人给你管这个衣服、啊。外援，之前就是我们自己保管，都自己，他会带一套，然后我们会自己，他自己也会带。然后比赛服没有带。
我们主要是没有火到那种程度。不都没有人管吗？就搁这带衣服啥的。我们重要比赛季后赛的时候会有一套的，但之前一些比赛就不会。大哥，你最尴尬的是？我最尴尬，我很多尴尬的事。随便讲几个。我没有什么太尴尬的，我就讲一个逗的吧，就是这个有一次打那个山东那个客场，我们打那个四分之一，然后那个我那个裤绳，然后被阿巴斯咔拽那么长，然后那个之前他们发我的照片，我说什么情况？他把这裤绳给我逗过去了，不是故意的。对，我说比如两个人防亲上了，这比较尴尬。有吗？当然有啊。谁呀？肯定有啊，防脸贴上了，嘴亲上了，这肯定有，这就比较尴尬，这叫比较尴尬的事。你有过吗？我应该有，要跟谁忘了？那得啥感觉？当时那一瞬间，那一瞬间得啥感觉呀？你有啥感觉？啊，没有感觉。有感觉不坏了吗？有感觉了都呢。但正常人也会有一丝尴尬的感觉吗？尴尬肯定是有点，但是比赛当中就过了，就是一尴尬一笑就你好你好啊，我要这个，这个你最无理取闹的要求，你是怎么满足他的？有吗？有啊，抱抱，抱抱就无理取闹了，那还咋亲？那本来我还一会儿还准备了呢，那还亲呀？那你一说无理取闹了，那拉倒吧。说一句，这玩意儿见过，男粉丝说抱抱呢，男粉丝说川哥抱一下行吗？抱呗。那有啥？女粉丝，女粉丝不行，那是不行。那咱们有家有狗的了。对啊，然后没有，其实这些粉丝都特别，都还好，他们没有太过分的要求。这什么问题？有没有见无理取闹的？提无理取闹要求？有很多球迷哎过来就是，哎，杨明，好好打啊！这样吗？辽宁的未来有这样的？哎，不是，那他们可能是就是。脑子里就只有一个帅字。今天还有一个，我们去参加那个长隆活动，然后见到孙悦，林书豪，林书豪。然后一看，哦，是孙悦，然后说，哎，孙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能给我拍个照吗？啊，猴哥说，不好意思，你第一次答错了，所以不能跟你合照。你比较心里就你觉得会比对对对，那你遇到你遇到最尴尬的事呢？或者说最无理取闹的？要求了，我没有无理取闹要求，没有人闹我，没人跟你搞对象啊，没有啥粉丝，没有，没有说啊、哎、李雪琴我喜欢你，我要跟你谈恋爱。他们跟你讲就说这话的人，就嘴上说，我说行，完了就走了。真行，你真说行，那就是这也适合你。对，最尴尬的一件事，他们说我跟你搞对象，我喜欢你，我说行，来咱加微信，然后不了，就这个，我没有找不着对象。大老爷们儿，不能这么说。只是时机未到，我再等等呗，再等等，三十再说呗。对，不用三十，不用三十，过完三十，可以，不有个事儿。等会儿我那球迷呢？不好意思啊，川哥，我辽宁球迷。没事啊，下回别让我在北京看着你。跟我比。然后在北京走路小一点。哎呀。我绕我那什么，我以后到北京我就只穿你队服。什么海淀区啊，什么石景山区啊，朝阳区啊，注意点啊！我这个衣服吧，搁我家挂挺长时间。来，你给我拽点，我给你签了。这个黑的吧，黑的吧。哎，谢谢。我你写一个大秦。大秦。完成了，我这个这采访这个完事儿，我这采访就到。对，好。辛苦了。